我们今天继续出发，现在已经6点半了，快7点了。让大家看一下这边的天气，太阳在落山，这边海拔高，我们刚才爬了一个5000多的海拔。这个点内地可能已经都黑了吧？这个路也不好走，全是坑坑洼洼的。虽然是柏油路，但是这种路被大货车压的全是坑坑洼洼，还不是那种搓衣板路，这种比搓衣板路还难走，一上一下的。刚才路过的时候，好像看到那个藏羚羊啊，还有那个藏野驴，这边特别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雷子。昨天晚上呢，又发生了一些紧急情况。我俩本来打算是往格尔木那个方向走，但是走到后边109国道往前走个有个10公里左右，小金库的车就出问题了。等到国道半路上，然后用拖车绳，我把他车拖到这里来了。昨天晚上睡在这个宾馆，这个宾馆一个房间只有3、4平米吧，然后只有2张床，剩下什么都没有，100块钱。但是没办法，这边海拔4710，这是一个镇，现在已经属于青海省了。哇，真的特别冷。昨天和老板聊天，才发现哦，这个镇都没有通电，全部都没有通电。他们这里用电用水都特别不方便。我们昨天晚上到这的时候，家家户户都有这个发电机，我们还以为这个镇是停电了，每家都在发电呢。没想到他们这个镇竟然没有通电。看一下这个香蕉，这是昨天晚上我俩到了这买的，昨天晚上买的。看这上面冻的冰渣子，这已经冻了，完全冻了，特别硬。昨天买的时候还是黄的，在车上放一晚上成这了，特别冷。这边让大家看一下我们昨天晚上住的宾馆，100块钱的宾馆，没办法。小军姑在洗漱，就这样，就这么大房，2张床。水箱全动了，哦，下面水没动，这里，哦，这也动了，里面都是冰。试一下车能不能打着。哦，还好，车能打着。现在我俩去这里问一下小金库的车到底啥情况。刚又把他的车拖过来了。昨天晚上我俩就是这么拖过来的，一路120在拖。一块漏爆，这昨天就是爆缸了，绝对是。没有。昨天那个防冻液都不热。好，太冷了这边。哦，皮带断了。这个是换什么？换皮带，把这个涂层换掉，涂层不转，看啊，它皮带肯定要坏呀。这个人都不转。哦。这个你转一下嘛，这个是转的。哦，那个皮带断了，这里面那个皮带。哇，这个车真的是无语了。我先进车里面暖和一会儿。哇，太冷了，手都冻得麻木了，手都。看胖妞在我车上，你咋这？你趴下嘛啊！还好。胖妞妞，
你看这趴在这里像个小人，是不是还是我车里暖和？哎呀，每次我在它里面取暖的时候，它都很享受啊。你看眼睛闭上了都。啊，看一下那个师傅修的咋样了？还在这里修。终于整好了，老表发表一下获奖感言。就是，如果你们出门啊，这种破车就不要往西藏开，不要开。啊好，良心建议。这车来来回不要去挑战什么几千块钱面包车来洗，都是扯淡。这来来回回都花了多少钱啊都？上一次是1800，这一次轮胎螺丝是550。啊，然后修那个变速箱修了900， 900，这次又是先300，死，2000又小2000。我一定要听我的，知道吗？破车就不要来西藏。